上回说到，严嵩的府里边着了火了。严嵩这个十九房姨太太跟他们爷俩打起来了。这功夫，旁边过来一个丫鬟，扯着这个十九房姨太太往旁边走，劝着姨太太别在这争吵了。主要的是怕姨太太一着急一上火，这嘴里边什么都说，都说出来之后让大伙听着不好听。所以这姨太太一边走着是又流眼泪又擤鼻涕，一边哭一边那嘴里边还不闲着，还骂你个天杀的挨刀的，这是老天有眼放火烧你们爷俩没有一个好东西，我告诉你们，你们那事儿不定哪天我给你们抖了抖了。怕说呀都说出来了，但是十九房姨太太不管怎么骂严嵩，这老严嵩啊在旁边假装听不着。这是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老严嵩特别喜欢这十九姨太太，这十九姨太太是他手下的一个宠妾，所以他怎么骂老严嵩就假装耳朵背，还故意的把这个脸儿扭过来。他这个脸故意往回一扭的时候，正看见他儿子严世蕃。他一瞅他儿子脑袋上面有点变样了，冤家，你这头发弄哪去了啊？这用什么刀子剃的？怎么打圈有毛，中间是秃皮儿？严世蕃一看，老爹爹问他，就把刚才的事儿从头至尾跟他讲了一遍。老严嵩听到这儿，这脑袋都气裂了。老严嵩心里想，甭问呐，这一定是这西童反叛行刺，接着又是他放的火，这准是海瑞交给他的。那么严嵩估计的对不对呢？这个火是不是西童放的呢？您还真别说，这老严嵩判断的一点不错。不过要说西童行刺放火是海瑞教的，这点可是没有依据。海瑞呀，并不是让他们惊动严家的人，而是要让他们悄悄地把人救出来，这样的话会减少破案的麻烦。没想到这个西童是天地都不怕，刀压脖子上都不带眨眉眼的，他一看这严世蕃作恶，一刀没把严世蕃的脑袋砍下来，把他的头给剃了一下子，反倒把这李爷给困到假山洞里头了。他这一闹腾，李坤鹏走不了了，所以这西通没辙了，才跑旁边去烧马房。他使的这叫调虎离山解围之计，为的是救李坤鹏。后边这个马房里边赛八台的这个卧室火一起，这人们一去救火，他马上跑回来就来找李坤鹏。这西童也急了眼了，这还得交代一句，严嵩派西童去行刺海瑞这个事儿是绝对保密的，老奸贼连严二都瞒着，只说他派西童出差去了。因此严世蕃刚才说出刺客的相貌身段打扮之后，老严嵩虽然猜出来准是西童，可当着众人的面他没骂出声来。这老奸贼心深得很呐。那么说西童的妈妈不见了，能没有人知道吗？您想啊，这相府里边那么多的男男女女，别说是不见一个西童的妈妈呀，就是严二的干娘不见了也没人去管这闲事儿。这个时候再说李坤鹏，李坤鹏听见后院起火，从心里边夸奖西童有心计，他料定了这准是西童干的。这是闹乱了相府，西童好让我走啊。李爷心想，我先让这姑娘藏在这假山洞里边，我自己出去探探路。这个假山呢，就在严府霸占民女的这个月夜藏娇楼的院里。刚才西童给严世蕃剃了个阴阳头，闯了乱子，上马房里点火，李爷呢是极其的隐蔽，所以就事儿往这假山洞里边一藏，才没被人发现。他这一出来正碰上西童又背了一个女人走过来了。那这个女人是谁呀？杨二他老婆。他怎么把杨二的老婆背出来了？原来呀，西童放火回来一找李爷不见了，他可哪乱找，正碰见杨二的老婆，听见失了大火了，怕烧死，往外就跑。
他听见这个水火中咣咣咣咣咣这么一响，相府里边的人就好像那没头的苍蝇一样，东西的乱撞，把伺候他的人也给冲散了。水火中响，家人男女都得去救火呀。严二的老婆是东颠西跑，腿一软，扑腾的一家伙就吓瘫痪了，坐在那儿呢，正碰见西童。这严二的老婆就喊了：“哎呀，西童啊，快背着你二奶奶躲一躲吧，好小子！”西童一看，嗯，好，心想：“我背你，我背你也得帮帮小爷我的忙，不能白背。”对，想到这儿，西童就说了。哎呦，二奶奶，您受惊了，有我西童在这儿，您就放心，烧不着您半根头发。哎，可是二奶奶，您得照应我一下。小子，二奶奶大元宝赏给您。二奶奶，这元宝我不要，我跟您说，我有件事儿，您得帮个忙。什么事儿？你说吧。我呀，有个表姐，在相府里边住了几天了，刚才呀，她叔叔来了，接她回去。因为他妈呀有疾病，今天晚上就得赶回去，正赶上咱们这起火，我想求二奶奶您发发慈悲，开开金口，送我这表叔跟表姐呀出府。二奶奶，这前门后卫谁不听您的？行，小子，门前谁要敢拦你表姐，我让你二爷剁他脑袋，怎么样？哎呦，那我谢谢二奶奶。西童一杀身，就把这杨二的老婆给背起来了。走了没有两步，正碰见李坤鹏。李坤鹏从这假山里边出来，在外边探路，俩人碰面了。西童走到跟前就说了：“哎呦，表叔啊，您等急了吧，我表姐呢？”他这两句话一开始把李爷给闹愣了。李坤鹏一听，怎么回事？这哪跟哪啊？怎么管我叫表叔啊，还叫表姐？但是李坤鹏那多聪明啊，听西童接着又说了：“哎，我跟您说呀，这就是杨二奶奶，她老人家送我表姐出府。”李坤鹏立刻就明白了，嗯，这是西童看见火光照亮房顶屋脊，高走不平安，才请出了这位二奶奶保驾，要平地儿走。啊，好吧，要那么说，那多谢照应。这个时候，后边救火的、拆房的，正是老严嵩的十九房姨太太撞老家伙肚皮最热闹的功夫。只听见后边人声鼎沸，这火烧了半边天了。杨二的老婆在西童的后背上就说了：“你们快走啊，这火眼看要烧到咱们后边了，眼看到这个出火楼这了，一到这出火楼这咱就不好跑了。”他这会儿在西童的背上，这腿一个劲儿直蹬的，主动的急着要帮忙。李爷这功夫一转身：“你等着。”他进了这个假山洞，倒在洞里边，于是就把这姑娘给背出来。他背着姑娘一出来，西童背着杨二的老婆在前边领路，李爷在后边背着这姑娘随后跟随，往这个相府的大门可就来了。来到门口这儿，守大门的这着可没离开，一看有人来了，忙问：“哎，干什么呢？”这几个门卫这么一吆喝，同时把刀都亮出来，把路给拦住了。西童一瞧：“是我。”“哎呦，谁呀？怎么着？几天不见不认得我了？”“哦，我姓谁呢？原来西童啊。你什么时候回来的？也没跟我们说一声。”“哼，能跟你们说吗？哼。哎，你到后边来的谁呀？”“后边来的。”这功夫杨二奶奶说话了：“告诉你们啊，这西童啊要送他表叔表姐出去啊，你们躲开，少啰嗦。”“哎呦，二奶奶啊，哎呦，二奶奶，这水火钟可响了，您知道吗？咱们严府的规矩，水火钟一响，这大门可就得关上。这个您不是不知道啊，小人们可是不敢随便放人呐。这个事儿二爷要是知道喽，还不得砍我们脑袋呀？”“怎么着？二爷知道了，你们就光怕你二爷呀，不怕我吗？啊，告诉你们，二爷也得怕二奶奶跺跺脚，我要一跺脚，他就得给我跪下，信不信？”“哎，那我们信，那我们信。那个，那二奶奶，您说这事怎么办？”“怎么办？把门开开，闪个条路，放他们出去，听见没有？”“哎，那好，那好，怎么着？开门吧，开。”巨龙咣咚咣当，大门开开了。
这大门开开之后，李坤鹏背起了姑娘就出了相府。他看了看后边没人，一路快跑，回县衙去见海瑞。这边西童也该走了，他不能走，说是送人呐，他自己能跟着出了吗？啊，那不像话呀，他得暂且留一下，况且这还有位二奶奶呢，这得找个地方交代呀。西童这功夫心想，我怎么交代他呢？嗯，这西童可是恨透了严家的人了，他光想一刀把严嵩给捅喽，可是海爷没交给他这个任务，没交代，没交代我也得干。我怎么干呢？我呀，我这么干，二奶奶，咱回去，我背您回去。好吧，西童一猫腰把杨二的老婆又背起来，他们往回走，来到这个假山洞口这个地方，他把杨二的老婆就放这儿了。二奶奶，您看这火多大呀，啊，我看这个时候楼上楼下都不保险呐，这楼都是木料搭的，这东西烤来烤去平白无故就能着了啊。咱们这个相府啊，什么玩意都怕烧，我看呢就这假山不怕烧，这玩意都是石头的，对不对？俺表姐刚才在这个地方待着，那不也是平安无事吗？您老人家呀就在这个山石洞里边先避避火，这是最安全的地方。对，瞎子，哎呀，你可真有主意点子。可是这地方就让我自个儿在这洞里待着，这我有点害怕呀。哎，二奶奶您别怕，有西童我呀，我给您保驾呀。您呢先进去，我呀去把伺候您的丫鬟找来跟您作伴，怎么样？我在洞外边，您要是怕了呢就叫我一声，等这火整个就灭了，我再送您老人家回楼，怎么样？好小子，我告诉你，就冲这手，二爷不赏你，二奶奶我也得赏你。好嘞，您的。西童就把这位杨二的老婆就送进这个假山洞里边去了。出来之后，这阵他一看火势已经渐渐的小了，过了一会儿的功夫火光没了，房上又阴暗下来。西童一纵身噌上了方坡，到火场附近一看，一看家丁护院围着老奸贼还有严二要回去安歇。嗯，跟严二的一个贴身伺候的三小子正在那弯着腰在人走过的路上捡东西呢。捡什么呀？这三小子爱占便宜，是个财迷。他呀正捡那十九房姨太太刚才哭着回房的功夫掉在地上的那个翠珠呢。西童从房上噌跳下来，走到他的背后，用手轻轻地照他后背一拍，啪，这小子刚捡了个小金凤在手里头，一激灵，回头一瞧，西童伸手把他手中这个金凤啪就夺过来了。我说你小子还要不要脑袋啊？你敢动奶奶的珠宝啊？这三小子一看是西童，脸都吓变色了，腿一软扑腾就跪这儿了。哎呦，西童哥，我可是没有对不起您的地方。过来，西童一把就把他拉到旁边一个芭蕉树后头。我刚回来，有件发财有赏的好事儿，你小子干不干啊？什么事儿？这件事儿啊我不好跟相爷说，你呀去偷偷的跟着你们二爷说，让二爷跟相爷说，这事儿你要办妥了准讨喜欢，而且准能领赏。什么事儿啊？我告诉你，他对着这三小子耳朵如此这般这般如此嘀嘀咕咕咕嘀这么一嘀咕，这三小子一听，啊啊啊啊，这个事儿啊，哎呀，西童哥，要是有赏的话，咱俩二一天做五啊，一家一半。好，哎，可有一条啊，你可不能对二爷说是我告诉你的，知道吗？要是说我告诉你的，那就不能赏给你了，这小金凤还给你，听见没？哎，三小子乐颠颠的把这小金凤揣起来了，他飞快的把西童交给他的话就告诉了严二。严二啊，因为刚才这相爷肚子上挨了十九房姨太太那么一顿撞，正想琢磨个什么办法给相爷消消气儿、开开心，
听三小子这一顿禀报，又看严嵩在那旁边堵着气撅着胡子，自己个儿往书房里边正走呢，杨二心想这可是个好机会，十九房姨太太不好伺候，二爷我给老相爷弄个二十房，二爷我就不买你的账喽。他跑进了书房，一看严嵩刚坐下，他低声下气地凑到严嵩的跟前，啊，相爷，您呐，万金之体，犯不着怄这气。奴才，已经给您安排好了，打算请相爷您去开开心，您痛快痛快，怎么样？老奸贼一听，这是心照不宣，他就明白了。你小子又在哪儿弄来的？相爷，刚弄来的，跟您说，今年才17。这小丫头千娇百美呀，跟您说，十九房姨太太不能跟她比，要跟她一比，人这是鲜花，那个成干树皮了。小爷怎么样，您跟我来一趟。哦，藏在什么地方了？原来呀，藏到五号房，这五号房这不是少老爷专用的吗？那个地方我合计着那少老爷用的地方，那您怎么能去呢？奴才想的特别着急，我说这怎么办呢？最后啊，我就想了个辙，我想怎么办呢？趁着这一起火的功夫，我就把它藏在那个假山洞里头了。相爷您快走吧，假山洞那个地方谁也一般到不了，那儿正是游龙戏凤的好时候。如果要说少老爷知道之后，相爷您跟他已经生米做熟饭了，那他还有什么办法呢？是不是？严嵩一听，心里边觉得美，脸上微微的一笑，好，看看吧。这个老家伙还故意的装着很稳重的样子，他站起身来了，杨儿跟严嵩一起出了书房，就奔这个假山地方来了。这个时候严嵩这脚步啊，无形中就比杨二那个脚步更快起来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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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杨二在后边跟着一劲轻声之叫，哎，相爷您慢点啊，小心脚底下别绊倒了。西童这功夫一看这老东西过来了，他往旁边一闪身藏起来了，心说，先让你个老东西在山洞里边倒倒霉，轰出来我再宰你。这老奸贼声色狗马，荒淫无耻，在这假山洞里边作恶作惯了，可以说这个地方是他的轻车熟路，来到洞口这儿他就往里头摸。这功夫再说杨二老婆，这杨二老婆在这洞里边怕出来被火烧死，正在这个洞里边自个儿坐在那儿哼哼唧唧的自言自语呢。哎呀，我的老天爷呀，这地方可真够黑的了。哎呀，他自言自语是给自个儿壮胆儿。他就听见呼哧呼哧喘着粗气带着脚步声进了个人。谁呀？谁呀？他问了两声谁，接着就听对过有人轻轻的尖笑。随着这一声笑就威上来了，来人也不搭话，这爪子伸手就往他脸上来摸。这个娘们儿可是相府出名的泼辣货，一看这个的气儿可就撞上来了，心说，呵，王八蛋，打主意打到你二奶奶身上来了啊，谁这么大胆子啊？抬手这一巴掌就抡过去了，这一巴掌打得还挺正的，正打到严嵩这老脸上。这一巴掌打上了，这老奸贼不死心，心想，哎呀，这美人脾气真大呀，他往上一扑，两个人就在这山洞里边可就咕噜起来了，滚到一块了。严二呢在洞外边正给这位老相爷把风呢，听见里边这女人之喊，救人呐，救人呐，快点来人。杨二一听，怎么回事儿？
怎么这女的像我老婆的动静啊？坏了，这里边是我老婆吧？啊！然而听到这儿，这风也不把了，他一头就往洞里边钻，往洞里边一边钻着一边还嚷：“哎哎，相爷，相爷，相爷，错了错了，这是奴才的老婆。”严二的老婆做梦也没有想到进来的这位是严嵩，这点他也喊起来了：“相爷，相爷，是我呀，是我！”正在这功夫，巡夜的家丁们也走过来了，听见洞里边这一吵吵这一嚷，怎么回事？啊，是不是放火的贼藏在洞里边了？进去抓！有的提着个大纱灯进洞这么一照，严嵩这才看见，跟他在地上滚的这位哪是什么美人啊？正是严二的老婆，40多岁，黄脸涂千额，三角眼绿豆眼珠，嘿，要怎么磕碜有这么难看？前襟都被他老相爷给撕破了。哎呀，这阵老严嵩羞臊的简直是无地自容，恨不能那地上要有个缝都马上钻进去。这严二在旁边一瞧，哎呦，心想这怎么回事啊？怎么弄的？严二的老婆上前来照着严二的脸上左右开弓，啪啪。啪啪，一连就10几个嘴巴子。接着出了洞口，扑通往地一坐，这可就哭起来了，俩手拍着大胯，是哭天的喊地呀、啊！我的天哪！一边哭，他一边嘴里边直捣鼓：“老相爷呀，你老人家这手可叫我怎么见人呐？”这一来，严嵩在旁边还怎么站着？严二，这场火把你媳妇是不是吓疯了啊？走！那提沙灯一看，呀呵，一瞧这怎么回事？这严相爷呀，严相爷还有这事儿？谁咱别摇摇了，快走吧！这时蔫巴巧洞里都撤出来了。严嵩呢，他本想顺着原来进洞的路退出来，但是他没从这儿退出来，为什么？严嵩心里边一动，心想这场风波里边一定有文章，而且在洞里边是谁神差鬼使给我安排了这么一场戏，我呀不从这头出去，我从那头出去。严嵩啊，从那边那个洞口穿堂出去了。西童在这边洞口旁边正拿着刀等着严嵩出来，先给他一刀要替父报仇，没想到老奸贼从那头滑走了。这时候听桥楼上钟鼓响，梆梆梆梆，哐哐哐哐，已经到了4更天了。西童心想：“我得走了。”他正要转身，哪知道严嵩派的在这个假山洞口旁边要捉他的人已经埋伏好了。他刚要一动，几个护院呼啦就把他围上，刀枪棍棒一起动手，灯笼火把照耀，如同白昼。西童手里边这把刀前杀后护，左遮右拦，刀光闪失，是失身倒地。刀锋来时鲜血溅身，杀杀杀，除了豺狼来恶虎，砍砍砍，一条血路又封严。西童就是武艺再高，寡不敌众啊！现在地上的家将，房顶上的教师，围了一个密不透风。西童心想，这怎么办呢？他一看靠楼边啊有棵刺儿槐树，他一杀身形，人机力猛，咔就是一刀，这一刀就劈断了碗口粗细的这颗刺儿槐了。这个树身咔嚓一响，唰，这刺儿槐树连枝带叶就倒下来了。这18般兵器里边可从来没有刺儿槐树，西童给用上了，树身猛往前这么一倒，谁都没防这手，这人呼的往两旁边这么一散开。西童就趁这个人一闪的刹那之间，刀光寒烁，嗖，上了月夜楼了，这人呢看不着了。这些家丁就要上楼拿人，忽然见从楼上边呜扔下一个东西来，又听见楼上边一声喊叫：“看看你们严府干的好事！”众人提溜着纱灯，把落地的东西一照，哎呦，一看是个姑娘，伸着舌头，已经上吊吊死了。再找西童，不见了。这些家丁护院谁都有妻儿老小啊，一看这死尸，他们心里边都明白。明白什么呀？谁还去舍命追西童啊？这老严家竟干这种缺德事儿，要再帮着老严家追西童，这不等于是为虎作伥吗？
小西通就这个样子，后边连个追的人都没有，他自己轻松地回到了宛平县的县衙，见了海瑞，从头到尾禀告了一番。海瑞说：“西通啊，老爷，以后只跟本县身前背后，可再不能这么莽撞胡为了，知道吗？你如此一闹，恐怕又要生出一阵风波。现在你先歇歇去吧。”西童一出书房，迎面正碰见张平。哎呦，班头大叔，这一晚上闹得可真热闹，就是没把严嵩的脑袋给提了回来。哎呀，我说西童啊，你还闹了个热闹，跟你说，海爷一直为你担心呢。杀严嵩不能杀呀，他是当朝一品官，犯法有朝廷杀他，你要真一刀把他给杀了，那个账还不得给咱们海爷算上啊。啊，西通一想，这话可也对，我这刀往后还真不能随便杀了。正在这功夫想呢，忽听见海瑞叫张平，张平，哎，张平进房了。西通正要回房休息，就听房上边瓦响，嘎吱嘎吱嘎吱。西通唰把刀又抽出来了，腾，一瞧，有打房上边跳起个人来。西通仔细一看，不是别人，正是李坤鹏，李爷。哎呦，李爷，您这么大本事，怎么才回来呀？这话不在多少，问的有点不太对劲儿。李坤鹏一听，哎呦，西通啊，你这本事也不小啊，你会砍树啊？啊，我回来之后把那姑娘放下，回头我就接你去了。我再进相府，再看你已经走了，我就看见那棵树了，八成我就料定是你砍的，对不对？西通听到这脸一红，没错，就是我砍的。西通啊，你这两招还得好好练练，你去禀告海大人，你就说我要回去了，不在这儿久留了。怎么，你要回去？对，用我的时候我再来。说到这儿，李坤鹏一回身，蹭电不灵腰，纵身上房，飞身走了。西通到里边报知海瑞，海瑞明白这是李坤鹏不愿意在宛平县大摇大摆的明着出入，主要是要避开严家的密探。当下海瑞和张平就继续安排下一步怎么破案。怎么破案呢？张平说，海大人，现在这姑娘已经救出来了，这案情有头绪没有了呢？海瑞说，头绪嘛，现在已经有了，我们下一步必须得这么办这么办，然后再这么办。